先生您好，请坐，请问贵姓？先生你好，请坐，请问上相。先生你好，请坐，请问上相。你好，我姓张。你好，我姓张。你好，我姓张。哦，你是在竹科工作，最近回来务农，张阿公的儿子吗？你係對竹科石頭路最近轉來耕種，張阿伯嘅嚟嘅係麼？你係對竹科石頭路最近轉來耕種，張阿伯嘅嚟嘅係麼？是的，就是我。係啊，就是我。係啊，就是我。好多年不見了，變得好成熟呢。好多年冇看到，變到眼太年輕呢。好多年冇看到，變到眼太年輕呢。今天你要辦理什麼業務呢？冇嘢愛辦理乜嘅業務呢？冇嘢愛辦理乜嘅業務呢？上個月我和父親買了一塊土地。上張月我老愛爸買地土地。上張月我老愛爸買地土地。今天要來做實價登錄申報。今日要來做實價登錄申報。今日要來做實價登錄申報。哇，買土地最好。俗話說，看人面不如看泥面。哇，買蔬菜最好。人講看人面唔當看泥面。哇，買蔬菜最好。人講看人面唔當看泥面。那你的申報書資料都填寫好了嗎？你嘅申報書資料都寫好了嗎？你嘅申報書資料都寫好了嗎？還沒有。有帶身份證跟印章嗎？還忙呢。有帶身份證老人了嗎？還忙呢。有帶身份證老人了嗎？有，這是我的身份證跟印章，麻煩你了。有，你係我嘅身份證老人呢，麻煩你哦。有，你係我嘅身份證老人呢，麻煩你哦。我來協助您上網登錄，請稍等。我來讓你填寫上網登錄，請等一下。我來讓你填寫上網登錄，請等一下。張先生久等了，這是您這次交易的資料。張先生等已久咧，這係你了擺買賣嘅資料。張先生等已久咧，這係你了擺買賣嘅資料。請您幫我確認螢幕上登打的資料是否正確。請你讓我填寫確認電腦幕檔登錄嘅資料正確嗎？請你讓我填寫確認電腦幕檔登錄嘅資料正確嗎？資料正確。好的，那我幫您線上送件。資料正確。好，我讓你線上送件了。資料正確。好，我讓你線上送件了。我會給您紙本申請書一式2份，其中1份請您留存。我會幫你紙改申請書一式2份，其中1份請你留存。我會幫你紙改申請書一式2份，其中1份請你留存。請您在這裡蓋章。啊，謝謝。請你對這篇證明呢？是嗎？請你對這篇證明呢？是嗎？這是實價登錄的應付文件。這係實價登錄嘅應付文件。這係實價登錄嘅應付文件。有關自然人憑證申請單位及問題。有關自然人憑證申請單位的問題。有關自然人憑證申請單位的問題。這裡有相關主管機關的聯絡電話提供給您。這位如相關主管機關嘅聯絡電話提供給你。這位如相關主管機關嘅聯絡電話提供給你。請您回去先參考這些資料。請你轉去先參考這道資料。請你轉去先參考這道資料。您曉得嗎？有人因為沒在買賣完成移轉登記後的30天內申報。你知嗎？有人認為冇在買賣完成移轉登記後嘅30日內申報。你知嗎？
有人認為冇地買賣灣先一張登記後嘅30年內申報，被罚3到15萬元哦。還好啊，您已經來辦理了。本政府罰3到15萬塊哦。何等要來辦理？本政府罰3到15萬塊哦。何等要來辦理？好的，我回去會好好研讀這些資料，謝謝你。好，我轉去會好好研究，讀了到資料，希望你哦。好，我轉去會好好研究，讀了到資料，希望你哦。